下午的5点50分，走到了这个地方叫盐锅峡镇。在镇上转了一圈，没有合适的露营地，所以吃点饭，一会儿继续往前走。再吃一个炒炮仗。吃完饭，顺便在这儿打了一桶水带着。这刚有个水龙头，在这洗把脸吧，2天没洗脸了。夏天这个水龙头设置的很舒服，随时随地可以洗个手。洗个脸真舒坦。离开盐锅峡镇，继续出发。今夜露营何处？茫茫无望啊！沿着这个河岸边的公路走一走，看能不能找到一个合适的露营地。看这一边这个红土山，还是挺漂亮的，红色的山体，然后山体上覆盖着一些稀稀疏疏的绿色植被。哇，这个峡谷很漂亮啊！你看这远古的地层呈一个斜角被推出了地面，眼前这个小平台挺适合露营的。跟前是一片红色的峡谷，非常漂亮。可惜这公路边这个围栏挡得结实的，自行车进不来，可惜了。继续往前走，再寻找一下。这红绿色的峡谷中间，还有一条铁路穿过。看地图，前面不远处就是刘家峡恐龙国家地质公园。恐龙湾隧道长度1200米，这个隧道非常的崭新，很亮堂。真安静啊！这儿隧道里面一个车都没有，只有我一辆自行车。刚刚一出隧道，这旁边就是这个地质公园。去这公园里面看一看，有没有露营的地方？感觉应该会有的。短短霸王龙，我的天哪！锁门了。这是个什么龙？呆头龙。闭馆了。还有一片荷花池，继续前行，寻找7星级露营地。这我看到有一个野枣树啊，挺大的一个野枣树。哇，确实是个大枣树啊！这高度有10米多了。
哦，这是这种小的枣，小酸枣。嗯，像蜘蛛网。这个枣好吃。哦，这么大个蜘蛛，好肥呀！你看它多肥。浅尝一下，补充点能量。今天晚上露营地还不知道在哪儿呢。啊，这个确实是一个野枣树，长得老高了。小时候的味道，小时候放牛放羊，每天零食就是这个枣，以及山谷里面的各种水果，什么桃啊、杏儿啊、李儿啊、核桃啊、柿子呀。冬天实在找不到水果吃，那就吃地里面的萝卜。其他季节都有水果吃。好肥的大蜘蛛！来自大自然的馈赠。看这个枣长得多好，特别新鲜。这个枣树底下一待，20分钟又过去了。继续出发。这个甲虫年纪不小了呀，步履蹒跚，爬的都费劲了。晚上的7点钟，天色渐暗了。今晚露营地就在这儿吧，这有一片空地，离旁边这个山崖也不是特别近，得把帐篷搭起来。晚上的7点半，今天晚上的小窝终于搭好了。天已经完全黑了，终于是安顿下来了。今天晚上露营这个地方是在黄河的西北岸，然后南边距离永靖县的县城宁夏回族自治州的永靖县，距离县城直线距离9公里，南边距离刘家峡水库直线距离16公里。其实今天这种找露营地的感觉就是最舒服的，因为不是在无人区嘛，这边也是比较的繁华，不用担心晚上露营地有什么动物啥的风险，所以就可以悠然的走，哪怕走到天黑都无所谓。随便找一块平地就可以露营了。哎呦，前两天买了几个石榴，买了3个石榴，吃的还剩1个，先把这个石榴也给它吃了。用这个石榴吃了以后帮助睡眠，明天就可以到永靖县城了。到永靖县城得稍微休整一下，洗洗衣服、充充电，然后再把这几天没剪的视频好好剪一剪。这个玩意儿不好掰呀，我都不敢使劲儿，一使劲儿这个
果肉直接这个汁水就蹦出来了，捏爆了，这咋整？只能一点一点把这个皮给它剥开，先剥上一个缝儿，再然后就可以掰开了。应该。呼哟！哇，这个季节真的是太幸福了，秋天各种水果都熟了，石榴也是这个季节成熟的，都是当季水果。完了，这地方好像有蚊子。看这个石榴这个颜色，这石榴买的时候应该是稍微有点生的，我在包里装了几天，颜色稍微熟了一些。这个最好吃的是比这个颜色再深一点，紫红色那种颜色最好吃的。一觉睡到自然醒，新的一天，今天是9月27号。睡醒看了一下新闻，昨天晚上发生地震了。凌晨5点多的时候，说是在定西市陇西县文峰镇5.6级地震。我就说半夜半睡半醒间，我感觉这个地怎么晃得挺厉害，我以为是旁边这个路上有大车经过。原来是地震了。不过我这个露营地很开阔平坦，离旁边的这个小山包也很远，所以很安全。昨天晚上还下了一丢丢的雨，好像。那车座上这个雨点子。这我收拾行李，准备继续出发前往永靖县。过去的话，沿着这个黄河弯弯绕绕绕过去得19公里。Down on Pico and Fedora, back in 1983, all the cholos on the corner hid their pistols in the trees. El funny clown lived off a sunset on a street called Benton Way. There were bloodstains on the sidewalk, but the rain washed them away. On the mean streets of LA, on those teenage summer days, on the mean streets of LA. The busway out to Venice, went body surfing in the waves, staring out at the horizon on those teenage summer days, on the mean streets of LA, on the mean streets of LA. 河中间还有个沙洲，沙洲的尖上立着几只黑色的水鸟。My daddy was a trucker, hauling freight 12 hours a day. Sometimes he'd take me down to Vernon or the shipyards in South Bay.
绿色的黄河水。看这河里面的小野鸭，这小鸭子还没有成年。哟，潜水了！哎，那只也潜水了，消失了。哎，出来了！我的天，这水底下窜了这么远。哎，又潜水了。这一段这个黄河的水面很宽，很平静，是因为昨天经过的有个地儿叫盐锅峡镇，在那儿修了一个水电站，盐锅峡水电站，所以这个水被聚起来了，水面就比较宽了。蓝色黄河阳光涌进，好山好水诗意太极。前面不远处有个小镇叫太极镇，因为黄河在这兜兜转转，绕了一个 S 弯，所以从空中看的话，就像一个太极的图案，所以这个小镇得名于此，太极镇。太极镇。哎呦，放的音乐还挺好听的。太极镇。这个地方让我想起了去年2月份在西藏林芝的朗县，那个地方就和这儿一样。然后雅鲁藏布江的那个县城那儿绕了一个 S 弯，也是一个太极小镇。谁在放歌？挺好听的，好像是个武侠音乐。这歌真不错呀！让我识别一下这是什么歌。这首歌原来叫这个名字，书简。确实挺好听的。这太极镇离这县城很近啊。终于住进了这个小旅馆，把我的所有的行李都给搬上了楼。每次住旅馆，像遇到这种没有1楼的，而且也没有电梯的，搬行李就是一个大问题。因为我这行李实在是太多了，杂七杂八的，搬一趟都得累得不轻啊！好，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在这住2天旅馆，休整一下，洗洗刷刷，然后把视频剪一剪。朋友们，下期再见。